观众朋友早早，欢迎收看港国之日第几台早起新闻，我是卢尚如。今麦花莲公河乡的灾情是真严重，国军也到现场救灾，出动 CH-47运输直升机，有在特战官兵马早4名探测器去到灾区搜救。陆军第3、第5作战区也准备好势要去花莲支援。罗总统表示，这届状况特殊，所以嘛授权国军入去人家厝协助灾民。另外海巡嘛出动舰艇、无人机，也有机动雷达车，要对陆海空全面来找找失联的民众。回到花莲顺利降落，陆军 CH-4怪运输直升机在特战官兵进行跨区增援，快速投入花莲公河乡的搜救行动。把握黄金救援时间，也甲在后的清理环境消毒、监视区的侦查，所以陆军动员整所工兵、化兵等173兵力，扎100多件装备支援救灾。针对灾区还有真侪人失联，特战官兵扎4名探测器甲警消展开全面的敲锤。潜入石旁土石堆中，找出4名迹象，目标是个人救出来。好多次的这种灾难现场，我们国军都有把它拿出来派上用场，特别是在那个地震的那种瓦砾残堆里面哈，也要找这个有人还在里面埋在下面可是它有生命迹象的话，这东西基本上是有功用的哈。花风部的官兵透早就伫灾区边当配合机具甲警情队的脚步。国防部长顾立雄到花莲了后，了解救灾进度，指示救灾部队专力协助灾区复原。陆军第3、第5作战区各投入钻头机、救援马车甲物资赶到花莲，提供灾区照光各资源清理复原任务。总统赖清德指示，这届情况特别，授权国军进入民家斗3天。海巡嘛加入搜救行动，巡防艇持续伫花莲溪出海口附近海峡敲锤。空中原来有无人机透过空气加敲碎范围，为花莲溪北岸到7次守望哨的海岸。地面有机动雷达车用红外线热影像，平时用来侦测偷渡的船只。灾难发生的时阵，也当用伫敲碎失联民众。救灾动作作战，国军海巡唔但动员人力，也运用科技装备投入灾区，提升搜救量能。记者采访报道。继续带大家来关心马太安溪放山湖，到25透早为止，监测到的脱水量已经存12%。针对意外发生进前，灾区敢有收到警报和广播的通知？居民有的讲有，但是有的是讲无哦。检方已经分案要调查对监测到疏开敢有人为的疏失。工作人员对会议顶观察放山湖现主时的情形。根据行业7分数的资料，25早起水位1026公尺，水位已经降113公尺，湖的面积16公顷，调水量1100万吨。一楼了，调水量只敢若剩12%。黄线部分是本来范围，红线是之外范围。因为进前整个水位计，伫咧23放山湖一楼时阵已经无去。花莲分署会赶紧装新的来监控。花莲县官员讲，即马中央无提供资料，希望中央赶紧针对放体现主时情形，一个速度来引导中心必然疏散范围，和地方知影安怎做。坝体里面还是有水的存在，那正确的数量必须依照林业署的一个公告的资料。目前可能多少的雨量可能会面临再度的一个溢流的状况。那目前的话，我们持续跟中央询问当中。河山落个梅水冲入去厝内加大路顶，灾后的重建正辛苦。代志发生之前，当局对警示的简讯放送是毋是有确实的传达？民众是毋是有收到通知？两边讲法无同。手机的简讯有啦，消防队有讲，可是我们这边听不到。听不到？没有听到。那个手机简讯也没收到？有，没有收到，叫我们撤退。还没溢流的时候就已经广播了，已经广播超将近1个多小时了。等到我们准备的时候，那个水已经从车站已经在流，已经在过来，已经在慢慢过来的。那我们走不用5分钟就淹起来。简讯你出来，最主要是怎么年轻人是跑得很快啊，可是你是老人家呢。进前失踪尾第2时找到的6岁查某囡仔小姨，厝内2个亲人不幸死亡。伊阿姨讲，因无收到特地的通知。口土街那边就是因为都没有撤村，所以才会那么多人罹难。有灾民指控讲无收到特地的通知，也无简讯警告。社群顶也有人讲，家己是罹难者家属，准备要成立自救会。伫即马检方也分案调查自监测到特离，每一个部分是毋是有涉及人为的疏失。记者综合报道。
花莲公河乡的佛祖街昨暗阁涨大水哦，大量的落水和烂锅仔梅，因差不多要20-30公分高。咱来看详细画面哦。佛祖街灾情上界严重的所在，就伫咧当地的信用中心保安室边啊，昨暗又阁涨大水。目前也唔知影讲这水到底敢阁是对马太安溪帮山河来的。另外，昨下晡，阁有一个查甫人因冒险要撩过淹水的所在，加在受国军斗3天，最后才无出代志。马太安溪帮山河阁做大水，因热地区公河乡的灾情是真严重。到昨暗6点，台中的特殊队有成功救出13个人，嘛找到一个罹难者的遗体。另外，高雄的特殊队嘛伫咧烂锅仔梅当中有救出一只狗。灾区也有爱心团体响应，送衫裤去到教会，希望互居民一寡温暖。发现一名罹难者，台中特殊大队的人把手机搬回了，伫下骹找到一个男性的尸体。佛祖路272巷堤旁边，找到男性遗体一具，年约60几岁，然后使用人力将其快速的拉出，配合屏东县特种搜救队，将其遗体以丝带安装，交给警方做处置。初步看起来，这个查甫人差不多60岁，要通报警方甲家属进行相验。到25暗6点，台中特殊队已经救到13个人。快出来就是一定就会出来。另外一个救援现场，高雄特殊队顺着声音去找，发现一只掉伫咧落雨梅内面的狗，水已经淹到伊的下海，真危险。搜救人员用手挖半点钟才来救出来。沿着声音去找到，结果是一只小狗，它是受困在泥沼里面，然后发现它的时候水已经盖到这边了。它可能再没多久，水如果再上来，就会把它给淹没。大概花了30-40分钟的时间，用徒手下去挖掘的方式，然后把它救出来。高雄特殊队讲，这只狗被救出来时阵，规身躯拢是落雨梅，强要无气啊！好佳在这边有兽医师第一来花莲支援，先将身躯洗清气，兽医接个做抗生素加紧急治疗，生命现象稳定。并将大家来领衫裤。马太安中路教会有善心团体提供衫裤给灾民，搜救加送爱心同时进行，救人救狗送物资，拢是要帮助受灾者赶紧恢复正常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的高温普遍是32至35度。气象署有针对8个县市来发布高温资讯，其中大台北、桃园、新竹和中南部地区可能是降到36度以上哦。咱来看温度。今仔日各地多数是多云好天，嘛因为透偏东风，在正风的加上北海岸东半部地区、恒春半岛也有大台北山区会落雨，也那过道山区嘛会响这雷公雨。气象署嘛提醒大家，因为头前几两天拢在落雨，山区土坝较袂在，所以这段时间山顶是较危险，嘛请民众若无必要唔通去到山区。花莲公河乡在后第4天，各界爱心也拢来收天。亲像家己有民间团体出动上100人和当机具去到整理家园，国军也有搭临时的浴巾啊和天道，要互灾民来洗浴。志工也伫咧现场分物资，也有食食。另外，县政府嘛宣布讲，灾民的身份证件绑地客若是无去，申请补发唔免收规费。怪手伫拖沙堆来回清理。花莲公河乡因为马大安溪顶悬帮山湖1楼做大水，部分路段2个还有土梅沟啊加拖沙墩接将近半人悬。家己有民间团体集合100人加重机具入去灾区协助善后。真正足严重的，这因为已经清好啊，即摆豆就想要清位内底入去。消防人员送吊物资的无人机入去，因为灾区目前还有民众伫内底，宜兰消防局用空袭机吊挂协助空投物资，互吊伫内底人。没有水，没有电，没有什么不行煮啊，就买豆浆比较方便啦。电动大埔车顶放2箱豆奶，红林镇这个80多岁阿嬷虽然无收入，也是买物资想要请里长来送。再后第3天，各界爱心一直入来灾区，现场志工持续整理发放，还有办桌业者加煮食团到煮互大家食烧。灾情那边帮忙，还有些在这用煮一些食物，直接可以使用的，直接给灾民。除了物资欠缺，大水嘛加自来水管线抢断，弄关关国家烧热天气，环境愈来愈歹。国军搭洗长的天道，互灾民洗浴。县政府嘛协调饭店，要安搭灾民。协调了这个瑞穗温泉区的几家饭店业者，
来接收我们的灾民转移。那目前已经转移过去将近300名。那之后我们还会陆续的转移，那以利这个收容所的量能不要过多。大水嘛，冲毁工园，为少灾民连身份证件也是放地客，也叫大水冲走，也是浸甲烂糊糊。为了减轻灾民的负担，县政府宣布申请补发免收费用。卫福部嘛提醒，健保卡拍无去，也是会当用健保身份就医，处方签领药啊嘛无受影响。记者采访报道。先来带大家来看今仔日的报纸。头先，咱来看《中国时报》。台北市铁公馆沿线的工程原本是按65天，也毋过工程顺利16天就做好势。台北市交通局表示，打算9月29早起6点就通正式通车。再来，咱看《自由时报》。今年65岁姓卢的查甫人，因为32年前牵涉到一个性侵杀害案件，被互判死。经律审判伊坐监20年，19年了后，假释要来翻案，高庭法院照上新的 DNA 鉴定结果，认定这个姓卢的查甫人应当是无犯案，暂时该判无罪。再来，咱看《联合报》。台北地方法院在审理民进党党的强盗案，因过做过赖清德基也为吴尚武认罪了后公布，昨判处以4年徒刑，其他3个防羁案的被告分别是判6年2个月到10年徒刑，专案是要搁通上诉。过来做铁马真出名的 Giant， 美国海关针对这款巨大集团来发布暂扣令，禁止相关产品进口去到美国的市场，因为因伫咧指责讲伫咧台湾的工厂有工作条件歹、强迫劳动等等的违法行为。集团也发布声明讲，这是误会，会向美国解说争取撤销暂扣令。但市场的买气还没有回温，现在所谓的艰困产业。因为美国对顶关税冲击，加车大厂巨大集团9月初才家己笑讲是艰难的产业，即摆煞面临更加大的危机。美国海关加边境保护局 CBP， 亦是针对集团所属的脚踏车加零组件发布暂扣令，禁止相关产品进口美国市场。也是非常压抑，因为自始至终，其实我们没有接到任何来自美国海关及边境保护局就 CBP 这个单位，他有做任何正式的这个访问。从今年1月开始，所有新聘外籍劳工的这些招聘中介啊，跟政府相关手续的一些处理费用，都是由这个巨大公司来全权负责。巨大集团法院网表示，目前已经甲美国当地律师联络，会赶紧提出申诉，争取撤销暂扣令。而且目前影响范围是台湾制造厂输往美国的产品，差不多估计影响合并营收差不多4%至5%。而且 CBP 公布资讯，目前美国当局是怀疑巨大台湾厂牵涉到强迫劳动，佮依照国际劳工组织的规定，确认5项强迫劳动指标，包括滥用弱势处境、工作甲生活条件不好、债务索罚、扣留工资加超时工作。强迫劳动的禁止，它是全世界皆然的，用强暴、胁迫、拘禁或其他非法的方法来强制劳工从事劳动。你只要去威胁到他，跟他讲，你如果今天不加班的话，明天你开始就不用来了。那其实这个就已经该当这个强迫劳动。对这件代志，经济部的署讲会甲劳动部合作解决巨大可能牵涉到的强迫劳动议题。伊伫 CBP 赶紧撤销暂扣令，劳动部是表示会协同地方政府入厂去了解，佮积极合作提出改善的方案。不过因为受到国际风波影响，巨大估计2月开盘肉跳空大落，盘中上价肉到91块半，落价幅度将近9%，市场持续伫看后续的影响。记者采访报道。镜头转到国际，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要去参加联合国大会。伫咧出发进前，佮针对最近英国、法国、加拿大这些西方国家承认巴勒斯坦国这件代志来表达严厉谴责。也毋过伫咧机场外口，也是有大阵民众抗议，呼吁赶紧停火，救出人质。真侪民众敲锣拍鼓，也飘舞大声号口号，因伫特拉维夫附近的班古里昂机场外口，对这位出发到美国纽约的总理纳坦雅胡来表达不满。以色列示威民众一直以来重复诉求是加沙停火，甲人质救回来。也毋过以色列伫加沙战火无因此停落来，反倒等一直伫升级。根据半岛电视台报道，敢若是2时1天，整个加沙就至少85人因为攻击而死亡，死亡人数是前1天的2倍。والمساعدات شبابنا كلها حيموتوا بمحزنة المساعدة مصايد الموت اللي بفهم ضب ولادك على المساعدات
不过，尽管世界各国领袖伫联合国大会上继续呼吁停火，英国、法国、加拿大这西方国家也宣布成立巴勒斯坦国。不过，纳坦雅胡伫出发要去纽约进前，原是严厉来批评。 אני אוקיע את אותם מנהיגים שבמקום להוקיע את הרוצחים, האנסים, שורפי הילדים, רוצים לתת להם מדינה בלב ארץ ישראל. זה לא יקרה. 原来世界上援助加沙行动无停落来，其中有51只大小只船只，44个民间士官者加入全球建议船队，因载食物、囡仔的配方牛奶，也有医疗物资加饮用水，继续航向加沙。进前伫突尼西亚拄到海上攻击所料了后，利时因搁伫希腊外海国际水域顶面遭到大约15只无人机伫暗时袭击。 We know that this is a scare tactic, aiming to scare people standing in solidarity with Palestine, and that is not going to work on us because we know what we're up against. 进前以色列就一再表示无允准这支船队到加沙，并且讲船队是由哈马斯组织的。以色列也呼吁船队，若真正毋是为哈马斯服务，那你就将物资载到伊个南部城市阿什克隆去卸货，互以色列负责将这物资送去。 因来利时海上攻击，除了无线电干扰这信号，也有持续3点钟的震撼弹，也佮有互人皮肤会长的这个粉，造成部分船只受损。Ricordiamo che questa è una missione umanitaria non violenta e condanniamo fortemente qualunque atto di violenza o attacco sopra la Global Summit Flotilla. 为了保护家己的公民，意大利甲西班牙利时分别宣布会派出多用多个护卫舰甲配备所有必要资源的巡航舰来保护并且协助船队到加沙航程。西班牙总理桑切斯也伫联合国大会上要求各方遵守国际法，尊重公民伫地中海安全航行的权利。公视新闻王路梅编译。 伫咧哥伦比亚传出矿场放气的意外，有23个工人吊伫咧80公尺深的所在，超过48点钟。好加在这通风系统也阁有在运作，嘛透过管线送物资入去，经过抢救，后这个工人拢总有平安出来。炭坑啊放气，阁会当防救出来，这个工人甲天后车过亲人揽条条，一个刷一个的亲人起来相揽。 现场充满欢喜的呼声甲哭声，规家伙会当团圆，互在场的家属欢喜甲哭出来。哥伦比亚北部安第奥基亚省塞戈维亚市的拉雷利基亚金矿区，日传出炭坑因为地下严重结构未堪的压力所崩塌，23个工人所吊伫地下80公尺。救援单位展开救援的同时，嘛透过铁管线运送食物、饮用水甲散扫设备，好在炭坑的通风系统事故期间完了维持运作。 防救出来的工人表示，当初掉伫内底时阵，互相鼓励加油，减少不安的情绪。Ahí entre los compañeros, pues, mutuamente, pues, hablar entre todos para no acoplarnos allá y no psicosearnos por el, digamos, por el encierro que estamos allá. Como había comunicación, entonces eso nos dio mucha tranquilidad porque sabíamos que estaban trabajando, nos enviaron comidita, entonces estuvo bien todo. 吊伫内底工人透过电话甲外界保持联络，救援小组也因为安尼，搁较会当掌握细节甲进度。伫持续救援48点钟后，总算甲23工人拢救出来。工人一个一个转来到地面的时阵，大家甲当作英雄的欢迎。塞戈维亚市长表示，工人家属真冷静佮团结，互救援工作搁较顺利。Se realizó la extracción exitosa de los 23 mineros, en donde se logra a través de un trabajo articulado, un trabajo organizado, superar la emergencia y poner fin a la misma. 哥伦比亚的矿灾事件真多，死亡事件大部分是发生伫无牌照的矿场。根据统计，去年死伫矿灾的人数达到124人。公视新闻张淑芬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咱做伙来看世界。 巴西东北部的索布拉尼镇一间学校的停车场今仔日发生枪案，有2个青少年是着枪死亡，也有3个人受伤。目前警方是当地追查嫌犯。华尔街日报报讲，晶片制造商 Intel 已经和台积电接触，要来讨论投资生产还是合作的代志。今日 Intel 和台积电拢拒绝对这份报道来发表评论。 法国制造的幻象2000战机已经伫咧台湾用了30年。达索菲零机的制造公司讲，备用的零件还有维修的工业量确实是有降低，不过也可以当来支援台湾。
总统赖清德昨去到花莲前进指挥所听这救灾的报告，花莲县长市真委因为县政府有救灾会议，也有记者会，所以是无来哦。赖总统阁敲电话给县长，强调讲中央会来支持救灾。总统嘛讲有授权国军，若准灾民同意，会当入去人家厝内底来斗拼扫，也若由政府会来负担这灾民安定伫咧饭店和旅馆的费用。赖总统嘛去到马太安教会来视察灾民安置的情形，现场是已经有医生伫咧物资冒送来，而且也有烧水通互幼囡仔来洗身躯。囡仔一浸到温水的面汤内底就欢喜笑咯，因为灾区环境无好，伊已经2天无洗身躯咯。现在比之前还要开心，比较不好睡。对啊，就睡醒醒。民间洗身躯的要调资啊，拢有。为伫花莲国乡教会安置所，除了到3工烧水，优先提供予6岁以下婴幼儿洗身躯。礼拜堂内底更加有医疗团队进驻，到3工看诊，除了一个医师、一个药剂师，要3、4个护理师，内底更加有家己就是国乡的受灾户。在发生事情的当下，自己也还在上班，很想当下就是跟主管说，不好意思，我真的想回家一趟，只是非常害怕，因为光复几乎都是长辈跟小孩。我想用我的专业，然后尽一点心力照顾他们，然后大家一起修复这个家园。就昨天就进驻，那知道他们很多是因为长者有拿慢性病处方，有一些被这个逃难的过程里面伤到的伤口，我们就做处理。我们现在也在招聚这些心理咨商跟精神科医疗的团队。迎来总统2个月赶赴花莲前进指挥所听取救灾报告，不过因为花莲县长市政委人伫调开县府的救灾会议，所以无法度到现场。赖总统当场敲电话话讲加油哦，讲中央会大力支持救灾。马太安溪堰塞湖溢流第3天，总统赖清德除了视察灾区之外，也来到马太安长老教会，要看看民众安置的情况，更带来好消息。我有要求国防部，国防部顾立雄部长也支持，只要民众愿意，国军可以进入屋内协助大家搬离大件的家具，也可以做清理的工作。如果住在这里的父老乡亲认为这边不方便，生活不方便，那你们可以去找民宿、找旅馆去住在那里，钱由中央来付。总统讲救灾亲像作战，除了加速恢复灾民的家园，期间的等待甲安置，赖总统更加祭拜强调中央的负起责任。记者综合报道。马太安溪的房山湖水量虽然有减，都有民众甚至是国民党立委布坤基，就质疑讲中央拢无要甲崩河破来解决。农业部就有讲，这专家评估过，若是崩破落去，边仔山边可能是崩甲搁较厉害，而且房山湖无稳定是无适合安尼处理的。有学者认为讲，用人为的方式来处理房山湖是较困难，应该是爱甲重点放伫咧预防和防灾。对1个月前的空气画面，会当看到马太安溪房山湖的坝体关度有200公尺，但是伫发生溢大水了后，关度是持续一直降。对角度来看，本地的坝体已经互大水切作 V 型，湖水量剩12%，差不多是1100万吨。不过外界更较关心房山湖安怎消解。那个工作是我们从8月初就开始了，最好的减灾就是中游跟下游的这个疏浚。本地农业部规划到9月底进前会当疏浚60万吨的水量，不过国民党立委布坤基却质疑讲，中央承诺要比较南投用甲崩掉的方式解决，但是农业部回应讲，南投草嶺的房山湖唔是用崩掉来处理，佮强调进前专家会议就要评估崩掉跳毒、风气排水和坝顶开变道降污拢袂当。如果做任何的爆破的话，有可能引起更大的落石。它不是在一个比较有宽阔的腹地的部分。风气和坝顶降污，考虑到迄当阵坝体结构无稳定，人车无法度行，要随做坝体移除，会使讲是无可能。有居民质疑讲，花莲马太安溪南华宝乡有2个大破口，推测大水是对破口灌入去光复乡的市区。不过对这个部分，水利署嘛澄清讲，这个破口是为着要互宝乡后壁排水槽的开口宝乡，在灾害发生进前都已经完全封起来，用太空把我们军火全部封堵掉。水利署强调讲，这摆灾害造成一个宝乡后坡受损差不多300公尺，会在2礼拜内完成抢修。另外，马太安溪房山湖溢大水，炸大量的土砂来，甲河层塌悬，北边的风林嘛出现宝乡顶溢大水。
现在变成只要有任何的水量之后，它就是往我们凤林长桥里这边来溢流过来。对在海风球这个领域真熟悉的学者周义温认为讲，马太阳溪崩山湖的地理危险结构，要做人为的消解难度真悬，目前应该重点放在精准监测，和偏国扩大撤离范围，尤其花莲地当济嘛，可能引起这种灾情。可能就必须要跳脱过去的这个思维，必须要用更为扩大的，就是要更大规模的人员的这样子一个集体的疏散。学者认为讲，把境界区域的居民刷走是上有效的方法，但是难度真悬。应该尽量做好事情的预警和强力疏散，透过预防措施来降低灾损。记者综合报道。花莲县江河乡做大水的时阵，也甲当地的粪扫坑大场抢歹去哦。几若百栋的粪扫都淹伫咧烂土内底，抢去到大巴东部落的北湖村，这规个车路拢是粪扫烂土，无人来清，已经开始有臭味，嘛惊讲会有卫生的问题。县府表示，有规划粪扫和土煤集中地，大巴拢即搭会请关县市的人员来到摒扫。徛伫徛街边啊，民众一个看去，四界拢是粪扫。这粪扫对23花莲马太阳区上游的放山湖，伊流出来了后，就安尼冲到部落，到25早起拢也无人来清，现场是真臭，也有民众烦恼这个公共安全卫生的问题。那空气中也弥漫着一阵一阵的恶臭，居民是非常希望相关单位可以尽快的，不管是人力或是机具，可以来协助清理，否则他们担心可能会有非常严重的公共卫生问题。粪扫坐到连要行过去拢有困难，有一寡徛街连处理口拢互粪扫冻掉咧，有人已经3天无倒转去厝的整理处了。空气，我们现在已经恶臭了就是说并没闻，这个是我们现在最忧心的，就是会产生这边的一个很严重的一个污染。对空中翕落去，看起来更加惊人。白色所在就是互大水冲入来部落的粪扫，徛街四周围全部互粪扫包围掉咧，也拖到边仔的主要大路。粪扫坐甲民众毋知要对倒位清，这粪扫来自江河乡粪扫安排场。迄天，敢若大水甲安排场冲歹去，有几若百栋粪扫拢流往部落，造成徛街大门大路，甲田内拢是粪扫。因为外县市其实蛮多人来支援的哦，那我们现在已经有协调外县市的机具，然后稍后会进驻，然后去协助居民先把冲进来的垃圾做一个清除的工作。县府讲，江河乡这是灾区，粪扫甲烂土已经规划，粪扫接地区来放。太巴弄的部落部分已经协调由外县市来支援的车甲工作人员，甲粪扫刷往集中的所在来处理。记者综合报道。花莲马太安溪崩山湖涨大水了后，事实上真侪学校嘛是受到损伤，规个学校是无水阁无电哦。亲像公校各级学校都临时通知讲改做线顶上课，也那公校各中校内营养午餐厨房是负责当地5间各中小的中档等，学校嘛讲短时间内是无法度做，也那开始上课了后嘛可能是有困难。整个都没办法，都浸泡了，都相当危险。涂骹拢悬悬，插入嘛跋倒，行来楼梯口骹就停落来，水因地下室基房拢浸水，校园被迫断水电。校门口嘛是雾煞煞，规涂骹的涂煤膏啊有一空手侵，且冒气破气，学校四界拢看得到。最短的时间之内来做所谓的抢修电跟水的部分，后续的部分当然是有靠于国军啊，那个整个都路面都是深达1米深的那个，整个都是泥泞。崩山湖一楼做大水，互花莲公校高级如苍苍。虽然赶紧摒扫，毋过学校预测一礼拜刚来当部分有电，后盖上课先改线顶。这个陷到泥巴里面去了。轻轻搭一个就沉落，公校各中嘛同款情形，车器受损，为强要互涂刷砍去。宿舍办公室都椅仔客做堆，电脑嘛浸伫涂刷内，都连厨房嘛同款。营养午餐厨房宛如战场一样，所有设备，比如冰箱、炉灶，全部付之一炬。由于现场这个营养午餐厨房还是提供在地5所国中小学的营养午餐，未来如果开学，营养午餐来源恐怕会出现问题。煮食工具拢外国试穿，都惊第一时间清袂了。学生囡仔上课时阵无法度供应学校的营养午餐，安尼都真麻烦。那目前可能没有办法提供中央公厨的功能，可能要请大进国小中央公厨协助提供。很重要是到底未来那个对
会怎么样？这个部分我们都还在调查当中。地势较悬的光复国小复甲在受损的程度较轻，毋过一届做大水，加一校园受损严重，为在后复原到饮食的供应，拢会有真大的挑战。记者采访报道。同款是放山湖的相关新闻哦。农业部将出动国家航遥测飞行机，飞去到放山湖来了解实际的情形。认为目前这水是已经减少真侪去，毋过嘛是还阁继续来监控这个放山湖。而且嘛，因为这届灾情真严重，政府除了继续监控这个马太安溪的放山湖，另外嘛有在监控去年抗瑞风台所形成的新竹太公溪的放山湖。农业部25节起出动国家航遥测飞机来协助花莲放山湖情况，经由这个协调相片所显现的影像，分析出黄线所在是原来放山湖的湖边范围，红线部分是即阵放山湖湖边的范围是明显缩小。想知道那个堰塞湖的这个它议题之后的现况，然后以及下游的整个河道的变化，以及下游的这些受灾地区它的这个灾损的情形，这些地方都有去拍。将重要任务由林保署的遥测分数执行，遥测飞机会使进行地面解析度15公分的翕相，根据分数提供的资料，甲23比起来，放山湖跳水量是9100万吨，25跳水量降到1100万吨，水位是1026公尺，降113公尺。一流出来跳水量加剩12%，继续维持红色的警戒。由放山湖一流出来造成重大灾情，农业部即阵全力监控的，除了马太安以外，也有去年抗瑞风台形成的新竹太公溪放山湖。会有堰塞湖，就是有山崩、有土石流，才会有堰塞湖嘛。水位降低了，就好像你脸盆破掉了里面已经快没水了，就是那个危险性就降低非常多没有水就没有动力了嘛。专家分析，放山湖一带一流出来水量大减少了后，威胁性真高降低。另外，伫云林古溪，因为丹那西风台造成土石崩落形成的放山湖草岭潭，一度警示有马上危险。杨国美伊自然家己一流出来了后，已经解除警报，恢复自然的活动。记者综合报道。这届风台伫咧台东嘛造成灾情，南环公路真侪搭放山地基流去，甚至阁有车路落去的情形哦。也阁有这个雾路，也阁含离潮部路，对外交通含通讯是已经断3天。连昨昨下晡，这外一家的警备车有载大概受刑人出庭，回来的时阵经过东23至1线，互这个水放山挡掉咧，加载有救援协会的人经过，才协助因平安离开。法务部台东武陵外役加价的警备车，在6个出庭的受刑人含4个法警，下晡会庭时阵，伫东23至1线乡道是拄着土石流的路面，连那吊石头无法度发动，驾驶落车维修，法警是介护，互6个受刑人落车，伫较凉的所在暂时休困。拄好台湾国际紧急救援协会人员经过这加入抢修，另外嘛倒架路林倒去的树刷走，才顺利互警备车驶登去加压。落光买哦。系啊。我们刚刚在那边也是。不会拎得出来，用塞的呀。用枪的呀。受到风台路大水后的影响，台东关谷地拢出现交通受到阻断的状况。日要送物资到南环公路日出的民众，伫彩霞隧道是拄着大量的土石流灌入来，特别甲崩坑口拢抬起来啊！沿路嘛有真侪所在有土石流，如果武乐村下尾部路的附近，佫新增加落落去含路基冲甲拢无去的路段，那交通断去，电信嘛断去，下尾武乐含日土部落，目前是无法度对外来联络。关山港务段目前正在抢修，海端乡公所已经透过维持电话联络，要求部落是拍开收藏紧急物资的仓库，提供居民来使用。另外，居民若是需要看医生的，县府嘛会申请空勤直升机在北人落山。目前我们有跟力到部落取得联系，那部落民众部分是目前是安全无虞，只是道路中断。预定3天，抢修一个人行通行的一个便道。那5天的话，完成便道的一个打设。政府表示讲，因为南环有可能要到30才会当抢通，会先派救援人员用人力上山，替大家来架设一寡通讯器材。山区阁有7个病人，26会申请空勤直升机来运送药品和民生物资。记者综合报道。
救灾嘛，就要保护消防人员的安全哦。环境部推动科技救灾，为着要提升救灾的安全，开1000多万对美国引进机器狗来当救灾，要来代替搜救人员入去到危险的所在。未来嘛，打算讲要来制造咱台湾家己的机器狗，和加强人员的技术训练。 机器狗接到命令，反应真紧，随8楼推到2楼灾区。这是环境部为着要提升救灾安全，开1000多万对美国买来的头一只机器狗，要运用科技来协助救灾。是现场是什么东西泄漏，或是什么东西发生灾害，我们应变同仁、消防啊、环保，或是我们技术小组，穿着厚重的防护装备。 然后在高风险的情境之下，进到危险区域里面，把这些数字带出来。环境部表示，面对国内的毒气、化学灾难，沙无涨是上大的问题。有的需要降温，有的袂使用水，处理的方式若是唔对，灾情就会进一步扩大。所以环境部才会引进救灾机器狗。 伊会当代替人入去高风险的所在，测温度、甲空气等等，佮配合无人机和机器人斗阵救灾。未来希望北部、中部、南部拢会当至少有一只。尤其这机器犬，它可以比较长时间的在那里做增减传输这个数据，让我们做最好的一个救灾的行动。这一期的计划是114到118嘛。 我们希望这一期里面能够都让它都有，对，先从1只到3只，到未来可能10只。环境部强调，未来也会引进更较侪智慧科技，台湾也会发展家己的救灾机器狗，目标是打造台湾成为东亚地区毒灾应变和技术训练的重要所在。记者陈心彤、谢桂玲台北报道。 但那是洪灾到大约3个月，台南抑有一寡厝是还未修理好势哦。主要是因为产权复杂工课也着要安排的关系。台南市政府现阶段先鼓励修理，还有听调为主。市府强调讲，若是10月底还无处理，就会依法来办理。 今日台南这个西寮，目睭看过去，也叫白蕉厝、绿葱葱、三合院，那就趴远，外口草啊发甲规世界。这全拢是迄阵但那是算害去的，到大尾满3个月啊。台南灾区真侪受损的厝体，早就启动修正工程，整个这个村一城也未修缮。主要因为产权复杂，加上这阵工班真歹排，地主有的这阵共款放咧遐唔管。算是大人拢过往伊啊嘛，啊为兄弟迄阵拢过往伊啊嘛。 伊存一个，伊较有可能讲佮当来整理这个。政府拄有这个政策，讲要补助2万，负责咱搬运，甲遐砖块甲废物拢清除安尼。这个祖先足济命啦，那一2个唔处理啦，村的要处理的伊个无爱积极啊啦。事实在遮的居民啦吼，的厝拢整修好啊，差不多伫咧7、8户啦吼，因迄算讲。 来去的啦。政府市府统计，灾后厝损慰助金拢已经发放啊。政府嘛有提供免费的拆除甲自拆废弃物清运的服务。毋过各区也阁出现一寡厝毋整修嘛无买拆。市府表示，补助拆除期限已经延长到10月底。各区公所到时会启动勘查，若是无依规定处理，就以建筑法甲环境卫生法来办理。政府部门的话，有空地空污管的办法，以及登革热相关的防治措施啊。空污的话，如果说没有整治的话，会造成一个脏乱点。 那我们是督促住户赶快把房子坏的话赶快修理。即马刚歹请，灾民也咧排队等修缮，加上厝算是私人财产，现阶段先透过补助款倒等方式。市府强调，灾后复原正入后一个阶段，针对厝的状况无妥当处理的，就依法办理，呼吁乡亲唔通搁拖。记者从台南采访报道。 镜头转到南投，南投是全国第1个推动送药仔到厝和药师账户服务的县市哦。目前是有超过50间社区药局加入哦，对这总共服务的人次是已经超过6000人次。希望讲会当协助行动无方便，也是讲住伫咧较偏远地区的时段来解决领药仔无方便的问题。 药师亲切甲老大人拍招呼，甲药仔送到伊的厝内，嘛顺续关心伊的身体状况，加讲药仔安怎食。南投县政府今年创全国第1，建立送药仔到厝里的线顶申请系统，只要户口伫南投65岁以上独居，
也是75岁以上的身心障碍长辈，就会由社会药师亲身把药送到厝。不过有时代表示袂晓用手机来预约，毛病众怨讲系统无法度变巧，无法度改时间。真好啊！但是就是对阮这老伙仔爱请一寡少年的来帮阮用啦。譬如讲要出去，要改时间啥这个系统是不是有法度搁做较好？南投县政府表示，这项服务目前累计超过6000人次使用。伫第一线药师讲有拄过80多岁，在中寮乡山顶，但户口无伫南投的时代，需要送药的服务，但煞无法度申请，建议县府放零资格。可能是年岁嘛无够，因无身份，但是因行动无方便，阮药局这个部分会替因做送件，会使安尼做话就双赢啦。评估确定，你就真正是真有需要，咱当然嘛希望讲未来大家有需要的民众，咱来提供这个服务，我一定会尽量看哪做系统的部分，互会大家较方便。南投县卫生局强调，送药到厝的政策经费是中央补助地方的，针对放零资格的部分，会反映予中央嘛继续宣传这项服务，希望照顾到所有在南投的民众。记者邢平仪南投报道。台湾文学家吴道流写的《台湾连桥》是台湾第一本写228事件的文学作品哦。228国家纪念馆就以连桥的名来举办连桥自由节，利用艺文的形式来互民众亲近人权和历史的议题。这边不能卖烟啊！带您拍摄啦，因为阮翁吼竟然用这边。不能卖就是不能卖。不是啦，我有囡仔要吃。滚啊！用光影呈现228警察伫咧台北天马地磅炸集4分的事件，嘛带出台湾史上有名的版画恐怖的检查，这出戏都号做慢慢。罗里亚剧团结合台湾画家的作品，包括桂雪湖的南街引进、陈定坡的家己中央喷水池等等，用这画来发想，希望透过光影演出，互民众了解台湾民主化过程的故事。台湾有一寡历史的时间是黑暗的，毋过就是有足侪伟大的人替阮做者代志，所以阮用光影来呈现因的生命。伫即出戏内底嘛有用光影做几个美术家。因的画图。228国家纪念馆9月邀请罗里亚剧团和任何国音剧团来参与2025年连桥自由节，推出演出和台语讲故事，嘛要招民众做伙来看纪录片，亲像找找唐德宗对无共人的角度呈现唐德宗的故事，也有日出部队在讲台中的228事件等等，拢总8部纪录片。台湾文学的作家吴作流作家，这个伊就个上重要的作品就讲咱来讲台湾连桥，这连桥就是象征讲这个台湾人这个坚定的精神。比如年初讲伊纪念228嘛，后半年也是透过艺术知影讲，规个整个台湾的民主人权发展的这个过程，互爸爸妈妈会使带囡仔来。今年连桥自由节结合亲子剧场、台湾文学，也有纪录片，活动办到11月初2，民众拢通免费参加。228国家纪念馆希望透过各种艺文形式，互民众关系对平常时带来亲近人权和历史的议题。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伫咧高雄有一间文创公司，就是伫咧做福气红仔的公司哦。无论是公部门、民间企业，甚至还有日本人专工来找因来合作。头家讲，敢若是这当年这做红仔衫的收入，上无都有3000万，市场需求愈来愈大，嘛正竞争，伊用品质也个服务来争取订单。头家甲电源切开，红叶啊，随开始拍光管器，一身古水的邮局福气红啊，随显伫眼前。高雄这间专门在做福气红啊的文创公司，对画设计图开始一直到制作生产，拢包在内。头家讲，亲像因这款规模的公司，国内袂超过10间。伊伫高雄定金做这个福气红啊，是对完全无经验开始豆豆啊学，用差不多20年的时间，到即阵北中南拢有公司，逐年敢若福气红啊收入上少过3000万，这一切靠的都是用心甲耐心。咱若有迄耐心，和伊沟通，伊爱啥，伊需要啥，咱若是甲解释、说明，互伊听有，那伊安尼伊就第一放心。
头家讲，高雄总公司这边员工有10外个，平均30岁拢真少年，可能是受到头家影响，员工嘛真有耐心，拄着有挑战性的订单，就会互相参详去解决难题。无法度用机器车，就换用手工来填。设计图若是无合人客意，无要紧，再来一摆。走到上色端的时候，客户突然发现，这个跟他们想象中有落差。就赶紧喊卡，然后又回过头来，再从草稿这边去做调整。你要听员工你要跟伊对话啊，伊爱啥，你会当满足伊的未？伊的未来是啥？咱来知影。所以我是当作我唔敢讲我是一个头家，我拢讲我是一个教练安尼啦。嘛甲当作家己的囡仔安尼。现在国内真侪公司拢会用福气红仔来营造企业形象，包括一般休闲娱乐活动，嘛拢会用福气红仔来带动气氛。头家胡正良讲，伊正看好这个产业，只要用心做，免惊会无订单通接。记者郭家祖、柯兆勇、高永昌报道。云林古坑有一个农场种卖30丛樱花，原本应该是伫咧旧历过年的时阵才会大开，却伫咧9月中就已经开花了，嘛吸引真侪游客来欣赏。土红色的北种樱花已经开花啊！真侪游客来到古坑这个休闲农场，看到开花，拢感觉真意外。因为往年樱花大开的时阵，拢是12月到过当年4月，不过这樱花自9月中就开始开花。大概都在年底12月啊，以12月到2月中间。哦，没有那么早开过。但那是风台的关系，大家一寡树叶啊拢扫掉的，然后。可能这植物的天性啦，树叶落掉了后，伊会赶紧，伊受到危害，伊会赶紧要开花要结籽啊。农场业者讲，园区内面的樱花已经种20几栋，包括有北重樱、吉野樱。今年这个但那是风台扫过，樱花树的叶啊拢可以切甲落去。前一阵啊9月中的时阵，樱花拢开始开花。大的风造成这个落叶也是会造成植物感受到它受到。环境的巨大变化，所以会产生他想要去繁衍后代，所以接下来可能就是造成它这个花苞进一步分化，然后会产生开花。云林县农业处讲，伫以前黄花风铃木也捌有过这种情形，因为冬天欠水花大开。不过这边樱花伫咧9月开花并无普遍，花量也无亲像冬天遐尼多，应该是气候的原因所造成的。记者综合报道。9月10日是英国知名作家珍·奥斯汀250岁的名单，各地拢有相关的纪念活动哦。其中是以历史古城巴斯的规模上介大，顶礼拜也有办市区大游行，写2000人来参加，民众嘛用心打扮做珍·奥斯汀迄个年代穿插，咱做伙来看卖。英格兰西南部的罗马古城巴斯，11日珍·奥斯汀250岁名单庆祝活动，由一场摄政时期风格走路大游行开始。女士拢穿高腰圆筒连身裙，男性是戴大礼帽，绝对标准正装，彰显珍·奥斯汀迄个年代历史风华。Big fan of Jane Austen. This is actually my 3rd year here in a row, and this is also my 3rd year in England. So it's sort of a tradition at this point. I love Jane Austen because she's just a time capsule into the Regency period. Catalogs it so well. I love the manners, the etiquette, the issues that were going on for men and women in that day, and I also love the costumes. So I love being here at the festival today and seeing everybody's amazing costumes. 1775年出世伫汉普郡一个小小村仔斯蒂文顿的珍·奥斯汀，100年对亲人刷到巴斯来住。诺桑爵士甲款顿2部作品拢是用巴斯做背景，伊爸爸伫遮过身，遗体就待伫圣公会圣史威丁教堂内底。今年多是珍·奥斯汀250岁名单，伊的出生地、成长阶段、大会都市，拢有相关的纪念活动，其中各以巴斯规模上大。除了加尔街40岁珍·奥斯汀中心以外，市中心的顺利花园电视上，珍·奥斯汀小说出现过花蕊，状态一本大型的画册。行路点头的窗仔也有伊笔下26个有名的经典人物。伊册中洞察真相，其他个趣味金句，也散落伫都市每一个所在，等过路的民众细致发觉慢慢品味。 I love her for putting out these stories and her opinion
on how it affected women and also how society saw women during that time period. Correct. So yes, I'm a big supporter of her as one of the first female writers during this time period, because after that was like the Bronte sisters, but this. 今年全国旅游、出版影视甚至音乐市场推出各种的珍奥斯汀250周年应景商品，会予英国经济带来不少的贡献。公司新闻王慧文报道。再来，咱来看今仔日各地的天气预报资料。北部地区26度至35度。 中部地区25度至34度，南部地区25度至34度，再来东部地区26度至32度，外岛地区27度至32度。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早起新闻，咱后礼拜再会。